鸠二门抽到十八王宫的下下签。三遍才把撩几个对了，哈、啊，就是我咧讲，迄当我撩到有够艰苦啦，一摆阮姊啊，阮要坐去上面，去关西去摸骨啦。我想摸骨是要开枪去甲我摸咧，唔是咧，伊讲爱出生团，爱出生，哎来，哎，我甲车里讲，你别别，我你趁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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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哦哦，啊！但迄当愈听嘛，即个愈大愈哇！但是有影无影，用命有时啊，上好咱无一定相信啊。上歹拢敢那叫牵咧行。啊，我迄摆是哈，敢我头一摆，你抽到下下签，我得牵咧行物件都拢了啊，了啊哩哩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感觉讲，其实呢，战斗力很重要，就是、自己的一点内心的一点自信的，下面对你做事业影响是很大的。真的，上命好，抽签嘛好，真的会影响到你的心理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个人的经验啦，不一定是对啦。哦，但是这是大家参考看看。